91年的本田 NSX 小跑车，你是在什么地方认识它的呢？91年的它估计比好多网友的年纪都要大不少。不过我还是很有信心将它复原成它新车那时候的状态。首先，我们就是要将它整车拆散。拆散的过程当中，车上的配件要么一拆就碎，要么就是锈的，根本都拆不动，让人非常的头痛。拆解完之后，首先就是将那些生锈的螺丝还有配件进行喷砂处理，把表面的锈迹全部喷掉，然后再给它镀锌，防止生锈。因为它是全铝的车身，外观呢也没有变形，所以基本上不用修复。打磨掉旧油漆之后，直接给它喷上新的油漆。还像我是有善的臂环。内饰就是将这些老化包浆的皮革全部拆掉，换上个复古风样式的。发动机虽然有点漏油，不过不用大修，换些电子就可以了。毕竟30几年的老车了，发动机的积碳也有不少。要清理这些积碳呢，我们可以往油箱里面加这个燃油宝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边开车边清洗积碳了。如果你的车子最近出现了油耗比以前高，加速不顺畅，偶尔呢怠速还会抖动的话，那就有可能是积碳的原因造成的了。用了这个燃油宝之后，我们会发现发动机的积碳越来越少，车子越开越顺畅，油耗也越来越正常。这个燃油宝呢就在左下角，有车的靓仔可以多备几盒，新车可以养护，老车可以清积碳。因为这辆 NSX 隔90天呢就要回一趟香港。时间呢比较紧，所以我们的配件是修复好一件就安装一件到车上，这样呢会比较快。下面就请大家跟随镜头欣赏一下我们是如何将它修复的。哦，交支笔，写下日期，极度勇气，我可以对着墙壁，让全都帮你呼吸。天窗玻璃，打开我的身体，这里一起承受下的一种液体，所以我呼啸而过刺激，所以我在中外漂移，加足了马力，飙到底看仔细，0到100公里，谁敢与我为敌？我来把第一人称。在表演机场一首丢赢的风筝，计算多低，激活发烧风波了。在表演机场一无限中的我们，在演自己的一生。我有一个10几年的好朋友，看上了一台当年落地要100多万的车，想圆一下当年的豪车梦。走，去帮他看一下车况，合适的话直接开回工厂，给他准备一下再给他用。就是这辆雷克萨斯 LS 460，这个车的出厂日期是08年11月，发动机型号是 EUR， 排量是 4.6 的。我们先来听一下 V8 发动机的声浪，这些皮也是包过的，包2层在里面的。对，你看一下这些线条，这些线条一看都是后做的，你看这个都不对缝的，顶棚也是包过的，这也是包过的，皮也是做过的，整车的内饰都不是原装的。我去，我的乖乖，断了，不是我搞断的啊！
本来就这样子的。后尾板以前装过，40点换一个，没什么问题。哎，看一下有没有漏油。哇塞，看到吗？气门吸盖漏油有点狠。再出去试一下。这车开起来发动机也挺顺的，底盘也没有哐啷哐啷的响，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。现在就看价格了，差点回不来了。拿下了，花了17.1千7。我们现在把它开回工厂，把它拆展开来看一下要准备些什么东西。来，把发动机拆下来检修一下漏油漏水。都装好了，启动试一下。哦，没问题，没有漏油漏水，可以了。像这种公里数比较大的车，或多或少发动机都会有积碳。我们呢都会往油箱里面加2瓶燃油宝，它不仅可以清理你的缸内积碳，还顺便把你的油路给清洗了。就这样，第一箱油加2瓶，以后每一箱油加1瓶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的车子从来没有清过积碳，出现了动力下降、油耗升高，偶尔呢怠速还会抖动的时候，那就有可能是积碳的原因造成的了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用这个燃油宝清理一下发动机的缸内积碳，顺便它还可以把你的油路也一起清洗了哦，就在左下角。出去试一下车，没问题的话就可以交车给我朋友了。河畔又传来汽笛声和水手的笑语，永远在内心的最深处听见水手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他敢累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他敢累不要问为什么。